进入秋季的左营外海，受气候影响，海面有浪起起伏伏。突然间，天空不再平静，一阵阵直升机螺旋桨声自远方快速接近海面。S 拐洞 C 反潜直升机悬停的风压掀起海面无数的浪花。待侧方舱门打开，一群木海潜将迅速的自舱门用专业的姿势入水，并在摇晃的海面上完成胶州充气，往假想的任务目标区快速前进。从空中到水下，这是海军水下作业大队的直升机快速布放操演，充分展现水大的矜持训练。此刻目看似单纯，却充满学问。从橡皮艇等机具的打包方式、艇员任务分配、直升机在目标机悬停的时机、机工长的配合、跳出机门的时机与动作等细节，每一个步骤都牢记在执行任务的水大队员脑中，以确保驰援人员的安全与救援效能。在意外发生时，能有效支援救难任务，把握黄金救援时间，让受难者的生命多一分保障。